都市更新为何无法做到一坪换一坪？相信这是困扰很多人不愿意参与都市更新的考量。一坪换一坪其实是只要是都更区都会面临最大的魔咒。这个问题其实关键在于现实的成本、法规的限制，还有市场的风险。一坪换一坪这个说法并没有法律依据，更无明文规定，反而是某些政治人物地方首长在竞选期间用来推动都市更新时的口号与诉求。权力变换制度下的坪数与价值，它不是等号。在都市更新的权力变换机制中原住户是依价值分回，而非单纯的面积。也就是说，把原本屋况差、楼层低、无电梯换回新屋，设施齐全、楼层高、耐震技术提高，坪数虽然少，但是价值提升。所以，即使原本的30坪老屋分回面积可能只有20到25坪的新屋加车位，但它的市场价值可能是原来的1.5倍以上。建筑法规限制了可开发的面积，就建筑可能没有容积的限制，或是曾经有超建或违建。但是都市更新之后去面对的是新的法规，法定容积不足，可盖楼地板面积会变少，公共设施比例会提高，例如防火巷、停车位、绿地。后两者是大家最在意的。依目前的建筑法规及相关技术规则规定不是建商不愿意给，而是没有这么多可分配的坪数，开发成本高涨，建商去分回应有利润，你叫建商不赚钱，又拿钱出来，怎么可能？都市更新涉及的成本相当庞大，建商若无合理的利润就不会投入都更案，因此住户不太可能100%分回坪数，就是一坪换一坪。建商也需成本考量，分到一定的比例来维持公司的运转。民众对于坪数是很敏感的但却忽略它的新屋的价值与安全性提升。总结住户如果把都市更新建立在等值交换上一切都会变得合情又合理。房市点通，杰哥祝您万事都亨通。